陪老公聚餐时，有人说自己睡觉打鼾影响老婆，在场的人纷纷看向我。老公的助理突然说，嫂子好像也有这个问题吧？有什么有用的药给嫂子也分享一份，不然严总就要一直倒霉了。我看向一旁笑得无所谓的丈夫，你怎么没跟他们说你太小了，带着雨伞都会掉出来？话落到他头上，他总算敛起笑容，他耳根暗红，看我的眼神带着责备。突然撒什么泼？我看了圈看热闹的人，刚刚他们还暗暗笑着，现在却集体噤声了。原来他们不是没有眼力见，而是觉得我可以惹，但严恒不好惹。不过轮到严恒自己出洋相的时候，他也不会像刚刚那样云淡风轻。我撒泼？他们作为你的同事，怎么会知道我打呼的事情？怎么偷录我睡觉的视频，把我当乐子外放给他们听了？我说的声音不大，在场的人却都羞愧的别开了视线。刚刚那个挑起事端的女孩突然朝我举起酒杯，嫂子，我错了，我口无遮拦，但是严总真没做这种事。这句话好像让饭桌上的其他人回过神，他们纷纷举起酒杯。对啊，嫂子，严总哪里是这样的人啊？嫂子息怒，你们夫妻之间的事，严总怎么可能跟我们讲呢？我看着压抑着怒气的严恒，那你倒是说说，他们是怎么知道的？场面陷入了短暂的尴尬，还是刚刚那个女孩回应的。就是前段时间咱们部门加班开会的时候，有人看到了严总和你还在语音，就有人把听筒的静音关了。女孩说的眼神飘忽。我记得那天是上个月的月初，我回家后睡了一小觉，醒来时发现严恒还没回来，就给他打了个电话。他说他们部门在忙一个项目，估计还得一会儿才能回来。说着，我的睡意再次袭来，握着手机睡了过去。转醒时看到电话还没关，隐约还有哄笑声，但我没多想。当时电话那头好像传来了关门声，严恒说，放心吧，我刚刚把麦克风关掉了。我只当他在我睡觉后没开过语音，没有细问。没想到在我不知道的角落，我打呼已经成了轶事，传遍了他们部门。严恒好像不觉得这是一件什么大事，还沉浸在我当众揭他短的怒气里。我看向那个女孩，谁把静音关掉的？女孩脸色煞白如纸。我扫视了一圈桌上的人，心里已经有了主意。是你？女孩没话说了，咬着嘴唇不敢看我的眼睛。我还没说什么，一直在旁边安静如狗的严恒突然暴喝了声，够了，多大点事还在这儿上纲上线。这句话一出，女孩松了口气，坐回了座位上，心有余悸地抚着胸口。在座的人瞬间知道了严恒的立场，纷纷附和。是啊，嫂子，他刚毕业，做事没轻没重的。对，他就是脑子少根筋，不是故意的。我回想起他刚刚说我打呼时，意味深长地补充了句严总可要一直倒霉了。我实在没办法觉得这句话不带任何恶意。既然在座的人都是一个立场，我也没必要留下去了。我疼地从座位上站起来，阴阳了句，其实严恒是个好领导，他不止一次跟我抱怨你们士气低迷，需要鞭策，尤其是来的新人什么都不会，要不是看着新人便宜，他早就开除了。即使他怨气这么重，但他依然没有放弃你们。场面陷入死一样的寂静。我挑眉，我先走了，你们慢慢喝。刚走开一步，严恒就试图捞过我的胳膊，但被我轻巧躲开。或许是为了维护自己的尊严，严恒没有跟上来。我也是扣上安全带的那一刻，脑子里关于这个新人的记忆翻天覆地的涌来。严恒早就跟我提过，公司新来了一个毕业生，选这个工作属于跨专业，每次提到他都是愁容不展，说他工作能力不行，但是人情世故玩得溜溜的，公司的员工都喜欢他。后来严恒好像也变得包容他，说他是00后整顿职场，抢领导手机，在领导和老婆通话的时候随意操作，多么出格的行为。他觉得没问题，严恒居然也觉得没问题，那群员工也跟着看好戏。别人的想法我不会当回事，但严恒一向在工作场合不苟言笑，纵容一个下属嘲笑自己的妻子代表什么，我还能不明白吗？我的心碎成粉尘。在驾驶座上，我抬手擦掉了突然沁出的眼泪。那晚严恒很晚才回来，送他回来的是一个男下属。我没睡着，能听到下属在外面拍门的声音。嫂子开下门。严总你忍着点，可别吐了。等了一会儿，发现没回应，男下属才抱怨的吐槽起来。真是两尊活佛，严总你自己不苟言笑，娶个老婆也像石头一样又臭又硬。我躺在枕头上，勾起冷笑。严恒喝得浑身瘫软，在男下属疯狂盘问下，才想起了家门密码。男下属把人送到了，就如蒙大赦般逃了。一回家，
严恒好像突然恢复了意识，在客厅不断嚎着水水。我掀开被子，去厨房接了杯水，泼在了他脸上，冰冷刺骨的水似乎让他清醒了不少。严恒睁开眼，眼神混沌，但能看到愠怒。他抹了一把脸，你今天被鬼上身了。他的手肘撑在沙发上，勉强坐了起来。我被鬼上身了？我不是给你倒水吗？我皮笑肉不笑。严恒站了起来，他比我高一个头，此刻俯视着我，似乎想给我增添压迫感。你今天到底想干什么？我看着他猩红的眼睛，我想干什么？你把我打呼声外放给自己的同事听的时候，怎么不想想自己在干什么？他的气息紊乱。都说了，那不是我外放的。对啊，不是你外放的，是你允许的吗？严恒哑在了原地。我转身回到房间，还没等到我关门，他像是要跟我一较高下。他补了句，是啊，我纵容他，就是因为他不会像你似的，遇到一点不如意，就好像要把别人生吞活剥。我一顿，重重拍上了门。生吞活剥，严恒说的好像是第一次认识我这个人一样。早在他追求我的时候，我不就展露出来这个特性了吗？那时候我们是不同系的学生，我对他的印象仅仅是个长得清秀的冷脸学霸。结果在大三那年，他把我堵在了教室门口。他说有事找我，我想了一圈，是学生会还是教务处有事，都没想到严恒把我带到了教学楼外的大树下。当时正值盛夏，树影婆娑，摇晃的阴影在他脸上挪动。看着他紧绷的脸色，我逐渐意识到了不对劲。同学，一如往常，他告白也是冷着脸，装成一副不在乎结果的样子。但在说完后，看到我淡然的脸色，他还是闪过一丝慌乱。我抱着胳膊对他说，我不好相处，脾气很差，没有人能和我长期待在一块，所以呢，以防最后我会惹你不痛快，这事还是免了。我刚打算走，他身形一斜，挡在了我面前。不会。他言简意赅。我不明所以，什么不会？他的眼神飘忽，佯装镇定。我的情绪足够冷静，我不会因为你不痛快。他小声的支支吾吾，你做什么都可以。剩下的誓言太炙热，把我的脑袋都烧糊涂了。但终究，这句话也只有我听进去了。这天后，严恒就不着家，要不就是加班总是半夜回，要不就是彻夜不归。就算回家，我也锁了门，不和他同一屋。到了周末就比较难熬了，我们都在家，就难免会打照面。我们互相当对方不存在，但是严恒总是忍不住跟我怄气。有次他洗澡的时候，手机响了，我碰巧路过柜子，眼神往旁边一瞟，看到了上面的2个字，小乖。就这2个字，又让我陷入了一阵恍惚。我没注意，在我愣神的时候，严恒已经推开了浴室的门。他裹着浴巾，眼神里闪着得意的光。谁打来的？我哼笑了声。你心里不是有答案了吗？他好像心情更好了。你在生气？其实这个备注是我故意改的，我这才意识到这是他的计划。这场名存实亡的婚姻还有意思吗？我看着他，摇了摇头。严恒，我们什么时候离婚？他脸上促狭的笑意消散。不可理喻。他回到了书房，没一会儿，他就穿戴整齐，急匆匆出了门。趁着他在门口换鞋的空隙，我开口，我是认真的。换来的是严恒裹挟怒气的眼神。我真的受够你了，一点小事要上纲上线到什么时候？没等我开口，他就狠狠撞上了门。我想说的话被迫噎了下去。受够了我，那不是正好离婚吗？我满心的无奈和苦涩。晚上，大学时期的闺蜜玉锦突然约我吃饭。她的感情一直没稳定下来，好不容易有了个交往2年的男友，却在婚礼前夕抓包了男友的不忠。她一边胡吃海喝，一边跟我抱怨，西西，还是你好，和严恒从大学就定好了，感情肯定很稳固。我不想朋友为我担心，就没有讲我和严恒感情也并不好的事情。但玉锦却好像察觉出了不对劲，她定定地看着我的方向，我被她看得发毛。怎么啦？她没动弹。这时我才发现，她一直看着的是我身后的方向。我转过身，餐厅正是热闹的时候，隔了几桌，我看到了严恒，背对着我们的是一个女孩，微长的直发，发质偏软，打扮的一看就20出头。我知道是谁，但是玉锦按捺不住了。她本来就处于最恨渣男的时候，还被他亲自撞破了朋友的老公出轨。没等我拦着，他就起身冲了过去。俩贱人！他气势汹汹。我反应过来的时候，他已经越过了好几个桌子，到达了严恒的桌前。他双手撑在桌面上，打量到女孩的正脸后，
更加确信了自己的猜想。严恒，这女的谁啊？看到玉锦，严恒的脸色说不上好看。玉锦，好久不见，但是今天我没空跟你寒暄。他语气很冲，对玉锦带着对我恨屋及乌的怨气。我怕玉锦惹事，急忙跟了过去。玉锦，我们先去吃饭。玉锦见我这么回避，更加确信了我们之间发生了什么。许文熙，你是这么窝囊的人吗？你跟我说，是不是严恒偷吃？他的声音不小，餐厅里的人纷纷侧目。女孩是一瞬间耳根通红的，她垂下头，像一只任人宰割的小兔子。严恒的保护欲上来了，他皱眉，玉锦，你这样说话太难听了，这只是个普通的同事，我们一起吃个饭而已。玉锦没有那么好骗，他看出了严恒的维护，直接伸手抓在了严恒的脸上。同事是吧？同事背着文熙干什么？我来不及阻拦，那一瞬间，我后知后觉记起了玉锦是一个能动手绝不吵吵的人，场面异常混乱。待我反应过来，我已经人在派出所了，警是工作人员报的，但因为玉锦弄伤了一个人，所以他被关了起来。那个人不是严恒，而是看到玉锦抓到严恒时想上前帮忙的女孩。她站起来得猝不及防，玉锦战斗力正是爆表状态。严恒一推玉锦，玉锦一个不稳，女孩就被撞倒在了桌子上。好巧不巧，旁边隔断的铁皮翘起了一个边，直接割伤了女孩的脸，鲜血汩汩。女孩一瞬间花容失色，她抓着严恒的手，严总，我不会破相了吧？严恒的胸口剧烈起伏，软声安慰道，不会的，我不会让你留疤的。经过医院的包扎后，严恒就把女孩从医院带到了派出所。拜托你了，写个谅解书，玉锦她不是故意的。说着，我看了眼蕴着怒气的严恒，一切事情因他而起，他居然好意思这样看着我。女孩看着我，眼底蕴着水雾，她没说话。严恒把她拉到了自己身后，乖，有我在，谁都欺负不了你。我一时无语，尤其看到女孩听到这句话后，非常感动地点了点头。我再也忍不住了，严恒，你有点良心，你明明知道玉锦根本没伤害她，她要抓的只有你而已，如果不是你推了玉锦，玉锦怎么可能撞到她？严恒偏开视线，所以呢？周荣脸上的伤口是假的吗？你知不知道，医生都说了，这个伤口很深，差一点就要留下终身的疤了。他还是最爱美的年纪。听到严恒的话，女孩的眼眶红了，她扯了扯严恒的袖子。严总，别说了。严恒立刻回过神，别怕，医生都说了，你不会留疤的。我看着他们一来一回的样子，笑了。小姑娘，你讲道理，你最清楚是严恒推了玉锦一把，他才撞到你，不是吗？女孩眼神闪烁，没有说话。我只能看向严恒。那你要怎么样才肯让他写谅解书？一个伤口吗？大不了你也在我脸上画一道。我在这边阴阳怪气，严恒却已经想好了后话。我要玉锦跟周荣道歉。听到这句话，我露出了不可思议的表情。玉锦虽然和他不是很熟悉，但也是同学，况且刚刚的场面他比谁都清楚，他怎么说得出这种话？我冷哼了声，玉锦唯一做的就是挠你，但是他都没挠破你的脸，道什么歉？严恒举起手机，他在餐厅里这么一闹，很多网友都拍下了这个场景。现在这个所谓的闺蜜帮打小三的视频已经在同城传播了，至少100万播放，让她道个歉怎么了？我看了眼视频，看向严恒的眼神里带着不屑。严恒，如果不是你带着你的下属私下吃饭，这种事情根本不可能发生。这件事的起因是玉锦看不惯我被欺负，但你难道不应该反思你自己的行为吗？你要是想让这个视频继续扩散下去，那着急的也不是玉锦。周荣在旁边尴尬的探出头，他今天这怯懦的模样，一点也不像上次在酒局里左右逢源的交际花样子。嫂子，这是我不对，是我在工作上有些东西不懂，所以想借吃饭的名义跟严总多取经。我抱着胳膊，在公司不能取经，一定要私下取经。那么我问问，你请教了什么问题？周荣被我问的语塞，严恒把他挡在身后，这不还没请教问题就被你的疯子闺蜜打搅了吗？我的怒气在心里不停膨胀。严恒，玉锦的性格你又不是不知道，她怎么可能道歉呢？为了玉锦考虑，我不得不深吸了口气。眼下最重要的是周荣同意写谅解书，不然留下被拘留的污点可不好。我越过严恒，看着周荣，让玉锦道歉不可能，小姑娘，你看有没有什么别的解决办法？我看着他的视线总是时不时瞥向严恒，一副等着严恒下指令的样子。差点我就要说了，要是把严恒赔给你就能解决的话，那我也同意。这个想法也就在我心里一闪而过，我竟然感觉有点黑色幽默。周荣还是没讲话，
严恒把他的身影遮得严严实实，他终于抓到了可以让我服软的地方，狠狠地逼近，硬是要让人低头。玉锦不能道歉，你总是可以代替他道歉的吧？这句话的尾音上扬，无端增添了讥诮。我张着嘴巴，脑海中刚刚的画面一闪而过，刚刚没动手的就我一个，他居然说出这么离谱的要求。不答应，那我们走吧。他拉过周荣的胳膊，周荣有点欣喜的小步跟上，看着他油盐不进的样子，我有些头疼。等等，他像是早就有所预料般地停下，转头朝我微微挑了挑眉。想清楚了。我的心仿佛被狠狠攥住，那种无法呼吸的窒息感差点把我吞噬。眼前这个为了让我示弱，不惜把我的自尊放在地上碾压的男人，和很久之前说我这么尖锐是为了保护自己的男孩形象合二为一。我的心彻底死了，如同枯竭的石头，不喜不悲，也不再在乎自尊。我扯了扯嘴角，我道歉就出谅解书是吧？严恒强压着嘴角，还有澄清网上的传闻。我点了点头，没有看他，直接对着周荣说了句，我代替玉锦说道歉，我不该看到我闺蜜的老公和别的女孩单独吃饭就冲上去，不该替我闺蜜出口气，不该误伤到你。我的话阴阳怪气，到底算是道歉了。严恒沉默了一会，决定把决定权交在周荣手里。周荣，你看。周荣看着他，表情乖巧。严总，嫂子都开口了，我当然不会再为难了。严恒听得表情欣慰。趁着周荣写谅解书的时候，严恒在旁边小声对我开口，似乎因为刚刚我的道歉让他心情大好，他竟然有心思和我扯东扯西。今天这件事我也有错，周荣和我没什么的，你到底要和我闹别扭到什么时候？周荣的笔尖一顿，心有不甘的朝我们的方向看了眼，我自动和严恒拉开了距离。严恒因为我的动作有些不满，就因为让你道个歉你就生气了？他没有注意周荣的表情变得有些阴沉，径自朝我走了过来，他压低了声音，人家是女孩子，我总不能偏袒你，这样让别人怎么看？我被他话里的冠冕堂皇逗笑了。他刚刚看我服软时那副暗爽的样子还在我脑海里记忆犹新，他却以为我失忆了一般，在这边说着为我好的话。我瞪了他一眼，忍无可忍。滚开！他的嘴巴翕动了下，原本准备的说辞憋了回去。写完谅解书后，玉锦很快就被放了出来。他见到我，委屈和不服气盈于脸上。气死我了，这都什么事啊？我想朝他笑笑，但我发现我有些扯不动嘴角。严恒过来装好人，要不坐我的车走吧？玉锦摸不清头脑了，他看了看我，又看了看严恒。什么情况？你俩到底有事没事啊？严恒殷切地看着我。我累了。严恒，明天我会找律师拟好离婚合同，你要是不同意，我就会起诉。说着，我看向玉锦，这段时间要住在你家了。严恒听到我平静的声音，表情有一丝慌乱，但是顾忌在公众场合，他收敛了些情绪。我往他走了几步，扬起手对他扇了一个耳光。这是你刚刚非要我道歉的回报。周荣捂着嘴巴，惊呼声却掩盖不住。严恒被打得脸歪了歪，白皙的脸上浮现了一个五指印。我拉着玉锦往外走去，忽视了粘在背影上的那道视线。玉锦陪着我回家收拾了简单的行李，因为去的匆忙，我只能带一些换洗衣物。我不想和严恒打照面，收了几样就想急匆匆走。我想着他要先送周荣回家，在路上估计要耗费不少时间，但我没想到他回来的挺快的。我和玉锦刚准备离开，就听到了电梯开门的声音。他拦在门口，眼神定定地看着我。文熙，有话好好说。在路上的时候，我已经把我和严恒最近这段时间发生的事情说过了。玉锦知道严恒在公司里公放我的打呼声这件事，本身他就替我愤愤不平。他控制着自己暴怒的情绪，挡在我身前。我今天还真就要带走文熙了。我拖着行李箱跟在他身后，玉锦把严恒撞开，给我开了一条路。我刚准备经过他，他就伸出了手拉住我的行李箱。从周荣拿我手机外放那件事开始，你就变得好像很恨我，就当这件事是我错了，你不也在饭桌上揭我的短了吗？我甩开他的手，你还是不知道你自己哪里错了。我的情绪几乎让我在这时要把一切倾吐出来了。他不应该让下属动他的手机，他不应该和女下属单独吃饭，他不应该让我和周荣道歉，他不应该面对别人调侃我的呼声而熟视无睹。不过不重要了，我的去意已决，他就算真的道歉认错，对我而言还是平添负担呢。离婚协议书记得签字。玉锦帮我拉走行李箱，走前狠狠瞪了他一眼。我到了玉锦家后，怕严恒过来骚扰，
于是我和玉锦都决定请了年假去海岛潇洒，在远离熟人的地方，才能达到真正的内心平静。我们玩了5天，玩得很是尽兴。不过在准备回去的那天，我突然收到了一个不合时宜的好友添加请求，头像是动漫少女。一看，我的脑海里就对上了一个名字，鬼使神差的，我点了通过。我对他发了一个问号，对面秒回了一个可爱的跪拜表情包。姐姐对不起哦，听说你和严总在闹离婚，这件事的责任在我，姐姐你消消气。我看着这2条消息，一时分不清楚他的意图。玉锦看到我的脸色，凑过来看了眼我的手机屏幕，他点评茶香四溢。我无语的放下手机，没有搭理他的话。看到周荣发来的消息，我们也被迫想到这些糟心的事。玉锦突发奇想，打开了视频软件，他在收藏夹里找到了当天网友在餐厅偷拍的视频。这条视频的热度有增无减，还一直不下架。即便玉锦后来在评论区澄清过是自己误会，但是网友也没当回事。视频热度都这么高了，周荣好像也不是很着急这件事损害了他的名誉的样子。那么他想要的究竟是什么呢？回玉锦家后，我简单整理了下，就打车前往我和严恒共同的家。去度假前，我直接让律师把离婚协议书寄到了严恒家里。顺利的话，他已经签好字了。我专门趁着工作日来，就是不想和严恒打照面。结果他趁着我不在，居然把密码改了。我试了好几个他可能用的密码，结果都没用。一筹莫展之际，我无奈只能把他从黑名单里拉了出来。铃声响了起来，从远至近。在我意识到铃声是从屋内响起来的时候，我愣愣的放下手机。门开了，严恒穿着家居服站在门口。我突然想到，我在家里电脑上登录了购票网站的账号，他能看到我的回程票。5天过后，他脸上的肉贴着骨头，不知道在演什么苦肉计。文熙，他的嘴唇上下碰了碰，接下来说出来的话不用想也知道。我没给他眼神，越过他进了家门。他跟在我身后，絮絮叨叨的讲我走后他的反思。我以后不会让别人碰我手机的，你别生气了。我已经训斥过周荣了，现在他很有做下属的自知之明，不敢逾矩。文熙，我们10年感情是这样说散就能散的吗？他说着，好像有些恼了。我停下脚步。严恒，你让他碰你手机的时候，你在想什么？他被我问住了，他默念了一下这个问题，露出了不理解的表情。我会想什么？我什么都没想。我摇了摇头。不，你在得意，得意自己越界的游刃有余，得意自己没主动，却有个年轻女孩投怀送抱。严恒的表情一顿，他被我说中了，只能撇开视线。别胡说八道了，我和他压根没有那个关系。我正从客厅的柜子里拿下了我买的香水。没事，我让位，他正好顶上。见我油盐不进，他也无法再继续假装卑微的样子。你真是……没等他说完，他的手机就响了。电话那头传出来的是一阵低低的啜泣。没等对面说话，严恒的表情就变了。你在哪里？对面不说话，只是一直在哭。看着严恒的表情，我清楚知道他和周荣这几天肯定又发生了什么。严恒见对面一直不说话，有点着急。我来找你。对面都没说地址。去哪儿找？老地方，还是他家里？不管是哪个都很暧昧，严恒却还想让我回心转意。我撇开视线，径自收拾东西。严恒挂了电话，目光在我身上顿了下。文熙，我出去一趟。他回卧室换了衣服，火急火燎的往外赶，甚至都没注意我，一句话没说。没有他在，我收拾东西舒服多了。收拾累了，往客厅的沙发上一坐。买房的时候，我们手里还不是很宽裕，当时逛遍了家具城，最喜欢的就是这个沙发，但超过了一点预算。最后我和严恒咬了咬牙，还是决定买了下来。等离婚了，我一定要把这个沙发带走。不对，这个房子本来也有我的一份。正当我在大脑中试着分割我和严恒的财产时，我的手机突然跳出了一个通话请求。我拿起一看，竟然是前几天给我发消息的周荣打来的。我本来想挂掉，但是想他打电话来肯定有用处，于是我按了接通键的同时，从茶几下拿出了我上一个旧手机，按下了录音功能。不出我所料，电话接通的那刻，对面没有和我打招呼，而是被随意放在了一边。他说话的声音有点大嘴巴。严恒哥，你快来，继续喝啊。原来是在喝酒。背景音里响起了一个脚步声，严恒的声音里也沾染了酒精的迷醉。难道我是很差的人吗？他们2个人碰杯。周荣的声音软糯。严恒哥，为难的话，我可以离职的。
说什么傻话，我怎么可能让你离职呢？但是严恒哥，那个视频流传的好广，我在地铁上都有人认出我。那个视频，我切到视频软件，突然发现狱警的澄清已经不见了，被删了。原来周荣在这里等着严恒呢。严恒一听，心疼的不行。网上的人都这样，听风就是雨，你别搭理，我已经举报那个视频了。狱警不也澄清了吗？放心，这件事很快就会过去了。语音里传来了衣服摩擦的声音。可是严恒哥，他们说的也没错，我好喜欢你啊。突如其来的告白让严恒有些哑口无言，他并没有反驳的意思。下一刻，语音里就传来了啧啧的水声。不够。周荣醉醺醺的，我听到了皮带被解开的声音。他发出了嘟囔声，你老婆骗人，根本就一点都不小。这句话彻底让严恒情绪高涨。周荣发出了一声惊呼。我知道是严恒主动的，落到了关键，我也就没心思听下去了。我又不是他们的安全用品。有了这个录音证据，严恒也没有辩驳的余地了。我重新拟了张离婚合同，上面写着房产按照当时的市场价折算成现金打给我，沙发我要拉走。严恒垂着头，迟迟没有签字。怎么，以前不是说和他没什么吗？现在有什么了，还不愿意离婚？那你是想怎么样？严恒抬眼看我，白眼球里全是红血丝。那是一个意外，我们都喝多了。我抬手示意他停下解释，这些话不用跟我说了，你就说你们睡了是不是事实？严恒的眼神灰暗下来，他握着笔的手一紧。行了，不用再提醒我了。他的情绪变得很激动。如果不是因为你和狱警，这件事会被搞得一团糟吗？我觉得有些好笑。和狱警又有关系了。他挠了挠头，如果不是因为有人拍到了狱警打我的视频，说周荣是小三，他也不可能情绪崩溃。我要不是怕他自杀，会去他家陪着他吗？几乎不用任何思考，我立刻怼了回去。陪着他，陪他喝酒也是因为狱警害的。在我的一连串阴阳怪气下，他彻底放弃了和我掰扯。他飞快签下了自己的名字。我心满意足的拿起离婚协议书准备离开，就听到严恒在我身后阴阴的说了句，不管你信不信，之前我从来没想过和周荣发生什么。言下之意是现在决定要和周荣发生什么了。我没转头，那你现在可以尽情发挥了。1个月后，严恒和我的婚姻正式终结，和他一起来领离婚证的还有周荣。很显然，他们已经正式在一起了。周荣见到我，丝毫没有当初搞小动作的尴尬，他还主动对我招手，希姐，你在家里还落了几个饰品，需要我给你寄过去，还是帮你直接扔了？好像是很客气的一句话，其实不就是想说我刚搬走没多久，他就已经住进去了吗？我意味深长的看着他，没用的东西就都丢了吧。说完这句话，我扫了一眼严恒。严恒表情难看，他的腮帮子鼓起，像是积了不少气。我们走吧。他拉着周荣就往外走，而我只在乎他什么时候给我打约定好的钱。买房当时耗去了我们大部分积蓄，我们还是在房价最高位的时候入手的。离婚后把这笔钱要了回来，虽然不算特别多，但也足够我在房价下跌的时候贷款买个小户型。狱警知道了，还说我结个婚和理财似的。再一次知道严恒的消息，是在部门扩招后，我去面试新人，有个人见到我后迟迟没有说话，我狐疑的看了一眼，他却好像确定了一般，嫂子，真的是你啊？嫂子，我不满的皱眉，眼睛已经认出了他曾经是严恒的下属之一。他拍了拍嘴巴，抱歉，叫错了，你和严总都离婚了。我忽视这句话，问他上一家公司离职的原因是什么？可能是见我是认识的人，他没有用那种公式化的答案搪塞我。还不是严总和周荣谈上了，他把我当同盟一般抱怨，说周荣不让严恒出去谈生意喝酒，说以前觉得周荣很哥们，但是一谈恋爱居然占有欲这么强。据说严恒现在出门5分钟就要收到周荣的信息。最好笑的是，大家都是打工的，周荣和严恒在一起后有一种鸡犬升天的高傲，总是对他们表达工作上的不满。他们明明才是公司的老人，自然不满意了。我公事公办的把他面试完后，把这件事告诉了狱警。他突然又补充了句，对了，你还记得那个视频吗？那个视频前段时间在我收藏夹里消失了，早不下架晚不下架，他们一在一起就下架，你说这代表什么？我早就猜到了，当时视频没下架可能是周荣在搞鬼，但是我无所谓啊，费尽心机获得2婚男1媒，大数据真的很吓人。不久后我刷到了周荣的账号，他止不住的在账号里秀恩爱，后来甚至有个视频登上了热门榜，但是与流量一起来的并不都是好东西。
有个女人在他的评论底下留言：1年前给我老公发自拍的是你吧？周蓉删得很快，但是网友已经截图保留了下来。大概就是1年前，周蓉在实习单位也喜欢上了一个带她的男同事，两个人没做什么，但是有些越界。有次周蓉穿着可爱的兔子睡衣给男同事发了张自拍，正巧被男同事的老婆发现了。本来周蓉都要转正了，因为这件事也离职了。这件事连带着以前狱警打严恒的视频被扒了出来，两个视频一起看，网友立刻明白了周蓉和严恒的恋情经不起琢磨。以前磕糖的顿时觉得恶心至极，而且严恒的公司是不让员工之间恋爱的。这件事一爆出来，他俩协商，最后是周蓉离开了公司。虽然网络上闹得一塌糊涂，但正因为名声差了，两个人成了利益共同体，更加分不开了。不知道过了多久，周蓉的微信给我发了条，有时候挺想念我们以前那种平淡的生活，不用回。我有些摸不着头脑，转念一想，一定是严恒发的，这让我恶心透了。我专门截屏给周蓉把图片发了过去，被盗号了。做完这一切，我就把周蓉的微信彻底拉黑。当晚，狱警就给我转发了周蓉最新发布的视频，这还是他被扒以后发布的第一个视频。他把我发给他的截图发了出来，控诉着在他怀孕期间，严恒的前妻发这种截图刺激他。网友看他终于冒头，纷纷讥讽他，这图一看就是严恒发的消息，不怪严恒，居然怪他前妻。虽然视频很快就删了，但还有很多我们以前的同学看到了这个视频，他们以路人的立场在底下留言，说半年前还看到我们共同出现在朋友圈里，想不到说分就分了。严恒的工作还是受到了影响，他从毕业到现在一直在公司里工作，好不容易升成了经理，这次给公司带来太大的负面影响，只能被辞退了。后来听说他重新找了个工作，很辛苦。有次晚上找代驾回去的路上出了车祸，严恒的大学室友把消息带给我，他好像避开了别人，压低声音说严恒还想见我，他好像想让我去看看严恒，但我正在赶调去总公司的飞机，没有听完，就急急忙忙挂了电话。这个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感谢您的收看。如果您喜欢这个视频，就给我点赞订阅一下吧。衷心祝您吉祥如意，万事顺心。